他们定下十里环路新工作的警备部队官兵，一共有200多位，他将连续服务2个星期。那200多位平日驻守在海边，担任警戒任务的官兵，做起工来毫不含糊。他们有的拿着扫把，有的拿着锄头，扫扫邻村的污染环境，整修道路，疏通水沟，干预垃圾，并且谢谢渔民们一切茶水的招待，获得地方人士的一致称赞。